大家好，我是贝木市公安局警察博物馆筹建办负责人刘健。今天我要对贝木市公安局党委的、纪委的领导们讲两句话。5月23日，你们团伙中的成员老猴子进去了，被带走了，他的罪行将会大白于天下。对于你们，我想讲两句。在这8年来，我反反复复地向你们各级领导实名举报贝木市公安局内部的腐败问题，你们不解决不处理，有案不立，压案不办，不作为乱作为，胡作为，你们保护黑恶势力，打压正义之声，你们是黑恶势力的保护伞，你们的罪行是跑不掉的。你们不去解决我反映的黑恶势力问题、我案件问题，你们去解决我的问题，你们好大的本事。你们是对我进行了留党察看2年的处分，撤职了1级警员，我接着这个处分来自于腐败团伙，对我来说就是我的最大的军功章，因为我对得起国家，对得起他，对得起受害群众，我没有辜负他们。